开始了，又来了。This is very very famous song. When he sing hook, he sing 你到底爱不爱我 ？And everybody gonna say I love. 你爱不爱我？我用自己的爱首先是我。真的会跳的，这是真的。那怎么这么多地板动作呀？会弹钢琴好帅、啊。哎，好甜啊！哈哈。哎呀！向下就酥了。哇！哇！哇这个王希的，低能低啊！啊，跟你有一拼哎 ！I think this song about life, yes, about memory. Yeah, yeah, memory, all about memory. 大家好，我叫徐志贤，我是一个喜欢唱歌又喜欢跳舞的一位歌手，但是已经好几年来我没有机会在舞台上表现，所以我今天真的非常非常开心。我也要谢谢追光吧，这么好的一个节目可以让我做我自己最喜欢的这些表演。认识他很久，他都很喜欢唱歌跳舞，是吧？对啊，所以可以看他这样子，我觉得还挺开心。对，啊 ，B， 他太厉害了，我不怕说，我觉得他会是追光吧的黑马。我好开心，我知道啊，我知道。我看你有鸡皮疙瘩的，因为我知道你很喜欢跳，嗯，知道你很喜欢跳，你很喜欢唱歌，而且你唱得很好，嗯，所以我就觉得这节目应该就要叫你来啊。谢谢你哥。不用，谢谢，谢谢你，谢，很开心，很开心可以跟你又再一次很好、嗯、对吧？我真的很想来，对啊，超想来。我当时表演完之后，我真的有点激动，就是。我能看到观众，我能跟观众交流，这种机会是已经我好久好久就已经没有，所以我在台上我会笑，我看到他们说啊，徐志贤，就是我觉得我现在是有人能叫出我的名字，我就会很开心。因为认识他这么久，然后就知道说终于。
就很像那个大棉袄来二棉裤，是不是？欧哥带范儿，你没学过声乐吗？我没学过声乐，怎么了？我也没学过。对呀、啊，你干嘛？你干嘛？你那是你那是专业的，对，专业的更好。你这种随性的，别别紧张了，没得聊咱们。Got me bad boy, I got me bad boy, ain't got me bad boy.